卷入蘑菇风波的牛肉面店关门店休道歉第二天，铁门拉下，大门申诉，敲门也无人回应。但接近中午，北投艳阳高叫，大包备菜 standby 桌台，老板午后道歉后就此人间蒸发。但白字声明，网友不买账，认为他道歉没诚意，错全推给员工。说实在，公职生18岁，是他自己未成熟，我们老板他其实考量，这小孩子还那么小，一个小孩子要去面对这些，真的是。 他也舍不得啊，错了就是错了。妹妹出面，除了因为第一时间没有调查清楚向外送员道歉止血，也坦承3十年伤愈毁于一旦，但事后老板临时电修，让稽查人员扑空。自己自圆其说，就自己编个故事而已吧。现在就是看他耍猴戏吧。业主的话都会怕，员工听面加料，神秘配方抹布水，密如其监视器全都录，但又是程序问题，竟无法开罚。对啊，为什么不能开罚？就不能理解，起码给他一个警告也好。 没想到事件越演越烈，更出现疑似冒用牛肉面店名义po文创粉专发文呛网友，抹布水有高温杀菌过，健康无虞。很纳闷，很傻眼，直拍到现在其实都没有创过失败的。 牛肉面粉装真的没有去留言这些，我们已经报案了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卫生问题还没解决，又有人冒名惹事，老板这下头痛了。这里请林采珊采访报道。